没错，又到了 Today Keep Learning Away 时间了，是你们的 Learner 长 B O Y。最近呢，很热哦，很热，就要吃冰。现在来开一个冰棒系的玩具。今天有做一只湖底变形金刚，然后中间有讲到我以前买过一个冰棒的变形金刚，然后就是拖延症末期，一拖到现在，对，有点久，但是我没有忘记，好吗？今天还是来开了，来，我们快速送到就是。就是这个卡利卡利君，对，这个卡利卡利君是一个日本国民冰棒的吉祥物。只要你是日本人，你小时候你就会吃这个卡利卡利君的冰棒。对，然后它至今也都还有贩售，台湾 Seven 也都买得到，只是台湾的人可能对它比较没有那么有印象。但只要你是日本人，他一定都会知道卡利卡利君。就有点像我们的安岛婚柜那个冰棒。如果今天这个变形金刚是台湾要发的话，应该就是安岛婚柜来编的意思，懂吗？到底在公司哪想？今天这个就是 Takaratomi 出的卡利卡利君的变形金刚玩具，背面还有一个卡利卡利君本人跟动画版的柯博文握手，变形金刚跟卡利卡利君联名啊，然后还有简易的变形的图片。不废话，直接开一下，看一下这个冰棒变形金刚究竟是如何，把它从这里面拿出来。它包装就跟咖喱咖喱君真正冰棒的包装一样，然后拿出来也跟真正的冰棒一样，然后也可以吃。不废话，直接开一下，看一下这个冰棒变形金刚究竟是如何。打开就看到一个柯博文版的咖喱咖喱君跟一只冰棒，拆出来。拍出来这个就是卡利卡利君他冰棒的塑胶袋包装，现在去便利超商的冰柜应该都找得到，跟这个长得是87%像。对，但它不是做一次性，它是有点夹链袋的设计，我觉得这样比较好，因为它如果完全仿照冰棒包装的话，你拆一次你就没办法再把它漂亮的收回去，它可能会被拆坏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夹链袋蛮贴心的。这样打开，可以。卡利卡利君冰棒本人啊，这个距离看真的蛮像冰棒的，帅吧？然后里面还有一个抽奖卷，类似回函，然后可以抽奖这样。还有一张它的变形说明书，因为我记得这个东西超级难变，我之前玩过一次，它是非常难变，就是我觉得它是硬把它做成这个冰棒的造型，所以我们等一下来挑战不看说明书变成机器人再把它变回来，好被拆坏。然后我直接当场哭。好，我们现在来挑战不看说明书是否可以变成功。好，来开始。Edoni， 摩德这个真的看起来超难的。好，这个这不看我觉得没办法变。有推动这个，会不会坏掉？我不会，干，有东西掉了，傻眼。这该不会是断掉了吧？靠杯啊！这看起来是断掉了，一拆即断。我觉得还是不要挑战好了。刚刚经过30秒的变形，就把它用坏了，这边已经断掉了，所以我们还是循规蹈矩的看着说明书变，好吗？好，我们还是拿出我们的说明书本。他说第一步先把这个底部取下哦。好，有了，第一步取下了，是这样子，先把这个取下了。靠，刚到底是把哪里用坏？刚才真的断了，打野。然后下部分离，这个分开，然后这个棒子要推过来这里。连看说明书我都有点像啊，这样看不太懂哎，这个要打开，这样打开，这样打开，好，先这样。然后下一步是这个，这边跳起来，跳起来，这样身体展开，身体展开，哦，是这样子，这样展开，这样展开，就看到他的本人。这个我刚刚凹洞的地方打开，不是是另一个地方，这里打开，这样打开，打开之后这里折回来，每一个都感觉它在断电哦，它还有附赠一个奥迷你的冰棒本人，蛮可爱的。然后这个折回来，手腕这边要折起来，这样，这个
这真的超难，是不是看到这边很愤怒，感觉他就是硬扯。然后呢，这里要折进去，这里要这样折进去。哎，反正照你们应该看不懂，这个再往前盖，这样。然后这边要打开，打开之后怎么回转？好，这个要回转。你看这边有个超奇怪的关节，然后把它回转，回转。刚被有折坏的地方就折了，不知道有没有办法折了。这边要把它折起来，它是这样，哦，是这样，这个很奇妙的机构，就是硬扯的机构。为什么这边没办法动？干，又断了，又断了，已经就是在整个断掉的边缘，我要很小心。啊干！现在就是摇摇欲干。好，我快搞懂了，但是我也快把它搞坏了。好，反正就是这边要这样折进去，的确快把它搞坏。然后这边再垂下来，它就已经快变成一个人形了。你们看到这样这种感觉？好，然后再把它手打开，好像就快变完了。哦，然后这个是它的盾牌。然后这个冰棒是它的剑，变完大概就是这样，有点虚哦。我觉得它这个变形真的是太硬变，玩起来实在是没有很爽，就是蛮炫炮的啦。对，来，这是他本人，变完的本人，科博文版的卡利卡利君，其实蛮帅的啦，但就是变起来很不顺。对，你没看说明书，就像我一样，假会第一次就把它用断，然后我那一只现在处于一个断不断的境界。好，然后可以把武器跟盾牌插在他的身后，让他拿冰棒重现那个卡利卡利君原本的形象。所以先拆下来那个三分之一的冰棒跟冰棒棍，一半变成他的武器，就一把剑的样子，然后一半就变成盾牌。整体我是觉得创意是还 OK 啊，但这个变形的过程真的太痛苦了。如果没有看说明书，就会像我一样一变就断。可以动的地方就是手啊。然后头上这边有，它是嘴巴这边是可以动，要呈现它吃冰的卡利卡利感，而且还有那个声音。哎，反可动很少啦，这应该是摆着好看，跟打开那一瞬间吓人比较多。整体来讲，你要拿来玩，我恐怕是看懒了，是有点骨骼疏松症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是我那时候在日本的时候，它一出我就买，我买还蛮贵，好像快八九百吧，还是一千多，我有点忘记了。好，买完这个。我玩一次之后，我就受不了了。我记得过一阵子之后，他好像有出另一个口味的冰棒，但就是变色而已啦，我就没中招了。觉得它很炫炮酷，但没有特别推荐大家买。我觉得我玩起来挺痛苦，而且我还在想，那时候把它变回去，希望等一下可以无视的变回冰棒，然后再去买一支冰棒比较一下，你们就知道是不是真的很像。走了两间超商，终于让我买到。蓝色口味，因为我们家楼下就有一间超商，但是它只有卖紫色的，我觉得就跟这个不像，所以我多走了一间。先看一下，变形金刚拿出来，再看一下真正冰棒，因为走有点久，所以它有点融化。对，拿出来。其实拿这么远，这色素感觉比较重，但两个都蛮像的。嗯。就是融化，然后蓝色这个是苏打口味的，对，它这上面也有，这是苏打，这吃起来就是那种汽水版的清冰，嗯，好吸。我刚刚走有点累，吃着挺爽，颜色再淡一点，两只应该就远看就分不出来，它吃起来就是像汽水的清冰嘛，然后你吸完里面汤汁的时候，它就上冰块，然后你咬它。它就有咖喱咖喱感，就是咖喱咖喱菌的由来。今天的咖喱咖喱菌变形金刚大概就是这样子。我是的 Romanson BMY， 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拍下过程中，哎，拍皮，这是一种职业伤害，你知道吗？